河洛县画水波纹啊，就像大佬一样潇洒的刷刷刷几笔啊，效果立马就有了。而自己一上手啊，画的跟核污染的水一样啊，糟心啊。那么本期视频你一定要好好的收藏起来，因为学会了你也可以做到像大佬一样潇洒。大部分人认为啊，画水波纹画一些线啊，飘几笔就可以了，大漏特漏啊，水波纹是需要有形状的。我们可以这么去理解啊，其实水面就相当于一面镜子，无论这个水面平静或者是波澜，都是有倒影，对吧？所以啊，想要画好水波纹啊，它的底层逻辑就是把水波纹组成倒影的形状就可以了。到底是怎么做？别慌啊，川子老师告诉你，第一步啊，就是找到倒影的形。第二步啊，所以你只需要用一些弯弯曲曲的线，在这个倒影的边缘，哎，让它飘进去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来做一个范例啊，导引不需要画的太清楚啊，大致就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水面不可能说完全绝对静止，它总会有那么一点点涟漪的啊，一点波纹的，也就没有必要画那么清楚了，干嘛呢？给自己自讨苦吃。好，然后加上远山一轮月亮，一轮月亮还是太阳一轮明月吧。哎，这意境多高呀，对吧？好，那么接下来就到了一个上色的工序了。我们先上天空部分的这个颜色啊，上面是蓝色啊，下面是橙黄色，最底下是一个啊红紫色的一个倾向，让它呈现一种晚霞的这种感觉。接下来我们用喷烟灰啊，加一点点蓝色或橙色来画天空中的云啊。这个颜色啊，不要洗，保留它的原汁原味啊，直接调浓一点，哎，来画出远山的外形。好，然后来到水面的这个步骤啊，就像我们之前讲的，对吧？水面它是一个镜子，所以它跟天空的颜色也是一种镜像对称。如果天空的颜色由上往下数，它是蓝、哎、黄、红，那么水面的颜色由下往上数，它也是蓝、黄、红。在水面没有干之前，大致的画出一些波纹的形状啊，我们也要把山峰的倒影去画一画。这个时候呢，有同学会问，哎呀，那这个船怎么办啊？不给它留位置吗？哎呀，纯属瞎担心啊，因为本身它就是一个夕阳的环境，所以啊，这个船的颜色它看上去比整个天空和水面都要重。直接用喷烟灰加蓝色画出船的外形，在水面没有干之前啊，用更重的颜色去压一下船身，它跟水面相交界的那个地方。你只需要记住一点就可以了，船身的中间部分要略微的浅一点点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一块位置的角度啊，刚好可以让水面的一些光泽反射到这个位置，所以画浅一些，画透一些，也能加强这个水面的通透感。再接下来无非就是一些桅杆、船帆以及这个侧风向的这种小三角形的旗子，对吧？还有一些桅杆之间啊连接的这种细线啊，画这种细线的时候一定要果断，千万不要畏畏缩缩的一丁点一丁点的搁在那里描啊。好，接下来来到最关键的一个步骤，也就是画这个船的投影。因为你画好了这个投影，水面的效果它自然就会出来。我们之前用铅笔啊，大致的找了一下这个船的倒影，所以你只需要用一些弯弯曲曲的线，在这个倒影的边缘，哎，让它飘进去。无论是连贯的，或者是断开的，无论你是写一字还是写之字，其实都无所谓，只要你这个水波纹离它的这个倒影的边缘不要太远就可以了。你看，我们整理完这个水波纹之后，是不是立刻水面的效果就有了啊？所以它并不是大佬可以随意的画水波纹，你不能，只是你没有随意的画在它倒影的形上而已。所以啊，这才是画好水波纹的一个底层逻辑，对吧？你学了一大堆啊，怎么潇洒怎么搞，哎，画错了位置有啥用啊，你告诉我。 OK， 收回来啊，最后调整一下画面，加上一轮明月，别忘了它在水面也是有倒影的。所以说我们古人讲的这个水天一色，它其实是有道理的，对吧？只是你没有参透其中的玄机。好，那我们这样一张啊月光下的小船啊，也就基本上处理完成了。那么假如有同学会问啊，哎，我要是水面上没有这些参照物呢，啊，没有这一艘船啊，也没有这些远山，我就只有天空跟水面，那我没有这些倒影
我怎么去通过水波纹把水面表现出干净清透的样子呢？这水面啊，到底是近深远浅还是远深近浅呢？别慌啊，川子老师肯定是留了一手的。其实这两种情况啊都有，比如说像这样子的，哎，它就是近深远浅；像这样子的，哎，它就是远深近浅。这个时候你可能会懵了，我靠，没有那么复杂啊！举个简单的例子啊，它还是跟镜子有关系，更准确来说，它是玻璃，对吧？比如说这是一个小人，这是一个水面，我们会发现越远的地方，对吧？它看的这个角度啊，它越小，这个角度越倾斜越小啊，哎，反射率越高。所以在远方啊，等同于一个镜子，所以啊，天空的颜色就决定了远方水面的颜色。那么近处，我们可以看清楚水底的东西啊，它会更像玻璃，对吧？那不就解决了吗？所以水面它必然有一个由重到轻或者由轻到重的状态。好，那么这两个水面我们其实都可以来做一个范例啊。那么你只需要注意这三点，就可以把水波纹画得像模像样，对吧？第一点，波纹近大远小；第二点，波纹近处对比大，远处对比小啊，近处清晰于远处模糊的一个问题；第三点，波纹远密近松，也是属于这种透视上的问题。如果还听不懂，没有关系，我给你总结一段小顺口溜，把这个水面啊分成三段，上段重色。啊，偶留白，偶尔留一点白色，哎，中段黑白交替来，那么下段就是重少，哎，之字牌，我们来尝试一下啊，远方的上端，哎，密一点，偶尔会留一点这种小的白色，但是对比要弱，千万不要画得太亮了。那么中间啊，它其实就是黑白交杂着的，越往近处走，这个颜色也越来越浅了。那近处白色多，重色少，你看随便那么几笔就把这个水面的关系去交代清楚了，哎，对吧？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画不了水波纹了。反过来的，远浅近深的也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它的虚实掉了一个头而已。你看近处是深的，我们不能把它做成这种形式了吧，我们要加强对比了吧，要干嘛？给到白色就行了，为了目的啊，就是让它对比强啊，那当然必不可少，对吧？要有一些这种更重的一些水波纹的颜色，一样的，近处宽松一点点，到了中间啊，一个过渡的感觉，越来越浅，越往上走，越来越浅，越来越密，对比越来越弱，有什么区别吗？其实无非就是这一种规律，所以这一段小的顺口溜啊，它不仅符合水面既像镜子又像玻璃的一个特征，而且也把水波纹的这种近大远小前后的虚实关系也交代清楚了，自然而然它就会画得像这个水面了。所以你看，我们讲到现在，并不是你不能潇洒，而是你没有明白这些底层逻辑，不要死记硬背啊。弄清楚其中的原理，你就会明白，如果地平线上的天空颜色重，对吧？水面元素是镜子，所以它就会重，如果浅，那当然也会浅了。那么说到现在啊，本期内容也已经差不多了，知识点比较多，但是对大家伙画水面绝对有帮助，只不过时间关系不能说得太久。如果大家想要了解到更多的有关于水波纹水面的画法，我会把这一部分的知识放在咱们的系统班里面。那么本期内容啊，就先到这里结束了啊！关注一川水彩，带给你不一样的色彩小技巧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